个就是非核家园法要排入优先法案，当核电的除役时间表入法。啊，第二个是积极推动能源税的立法，第三个是删除核四封存预算，直接废止核四。第四是删除核废料境外再处理预算，启动核废的相关立法。第五是要求经济部技术启动低阶核废迁居蓝屿的计划。第六要对辐射食品严格把关。第七要求立院各党团同意成立跨党派的核废处置研商小组哦。第一点，我们全力支持非核家园法技术完成立法，我们也会在立法院里面扮演好监督的角色。核一核二不仅不能够延役，它甚至在目前燃料池燃料棒都已经快要爆满的情况之下，我们必须要积极的准备核一核二提前除役的工作。同时民进党团已经把非核家园的推动法纳入到第九届，也就是这一届我们的第一个会期里面的重大优先法案。而且呢，民进党会把2025年非核家园还有核一厂、核二厂、核三厂如期除役，这个政策我们不会改变。而且呢，我们会在2025年非核家园的基础上面，未来没有要重启核四计划的可能。第二点，核四应该要直接废止，不应该在不负责任的处于封存的状态。如果保留在封存的状态，万一有一天它面临了重启的危险，这一些在核四里面目前还没有用过的燃料棒，马上一夕之间就会变成我们现在没有办法处理也难以承受的高阶核废料。第三点，蓝屿低阶核废料2016年没有办法迁出蓝屿，我们必须要对于蓝屿所有的朋友道歉，要马上启动核废料迁出蓝屿的计划。第一阶的核废料它尽量放到哪里，其实它还是有一些自然难行的地方，所以呢，我们现在呢也是会由国会的跨党派的核废料处理的研商小组，我们大家再来做这样子的进一步的讨论。第四点，我们反对把核废料送到境外再处理，不会让境外再处理的预算有解冻的可能性。民进党呢，对于这个高阶的核废料的境外处理的部分呢，我们也是有一个高度的疑虑，所以呢，我们这个部分我们目前没有要赞同核电台电的一个处理的方式。所以呢，我们现在核废料的处理的方式呢，就是希望能够以损害最小，对于我们台湾损害最小，而且呢社会成本最低的这样子的一个原则，我们要成立跨党派的就是刚刚时代力量也有提到的，就是说我们要来做一个跨党派的核废处理的一个研商小组。我们必须要赶快开始面对如何短期、中期、长期处置高阶核废料的审议以及公民讨论。我们必须要有更开放、更多元、由下而上的讨论跟审议。我们绝对不能够再接受不知道是谁透过了什么样的程序，去莫名其妙的做出了现在大家都没有办法接受在核一核二就地露天干式储存这样子的一种便宜形式的处置方式。目前呢，民进党是会支持我们现在做通盘的一个检讨，包括我们现在的税负，还有呢石油基金，还有我们的空污基金，这些制度呢我们希望建立一个绿色的税制，这个是我们目前的一个目标。我们民进党现在还是会用一个国际的一个规范，采用国际的规范，而且我们会采用科学的一个证据，
然后来把我们的风险评估的测试，还有呢把辐警的辐射食品的安全呢纳为我们现在管理的最高的依据。第五点，有关于能源税所提出来的主张，也正是时代力量在选前我们针对绿能税制的改革就已经具体提出来的主张。事实上，马政府他之前所曾经推动的赋税改革，在那个赋税改革的委员会当中，也早就提出了有关于能源税应该要制定、应该要立法这样的政策主张。只不过很遗憾的，几年过去了，我们还没有看到具体的行动。第六点，针对于食品安全，必须要通过相关辐射的检测，而且必须要确保跟台湾人民的饮食习惯相配合的诉求。时代力量虽然过去没有提出来这么细致的主张，但是国昌在这边也可以代表时代力量，向全国废核平台的朋友们承诺，我们全力支持。最后一点，也是我们现在立即马上可以做的，也就是针对核废的处置，在立法院里面成立跨党派核废处置协商的小组，已经产生17552束的使用过的核能量棒，怎么处理？大家非常的忧心。我在昨天的立法院的总质询里面呢，我建议政府要思考，因为我们核一、核二、核三厂是由美国的公司来承造，我们这些燃料棒也是向美国来购买，我们让这些使用过的燃料棒呢回娘家，这是我最粗浅的看法。那从当然有很多学术上的这个目前的一个进展呢因为时间我没办法讲，但是我们希望每个人都提供他的思考，给大家呢共同来面对台湾目前要最面对的最重要的问题。到底是不是能够落实让这个现场委员会尽速启动啊？我觉得也还不够清楚啊。所以这些部分呢，还有辐射食品的部分要怎么把关，我想两边也没有讲得非常清楚哦。我们希望之后能够他们再就书面回复。但基本上我们肯定两党呢，基本上他们对于目前平台提出的诉求，他们都是希望尽力能做到的。但他们要如何做到，如何落实，我们接下来后续会持续的监督。